我们等一下在车上休息一下，好不好？我们俩不走路了，可以。你話呢間嘢都冇啦，先啊！誒，先有嘅，呢間嘢都冇啦，一碟把真都冇啦。西柚味的，哦，那个他昨天说是你还是要拍是吧？好啦。
这个你看。等一下，他放。等一下，他放，还有好多。哎，都边個位置啊？烤面包。他一步一步的很。好了，可以了，自己扔好那一片哈，然后观察自己的，来从这边，六六要从这边，这里，六六这里来，有啊，妈的，一个涨2万粉。情感的呀，做情感博主啊，一个涨2万粉，什么概念？
见啦。知道了，知道了没有？有没有听我讲？你在等谁？那有什么办法呢？接着，你的嘴巴里面去找啊。哦。
那咋也？我说要不要？